另外，伫咧民雄乡有一名食生意餐厅，伊竟然来涉嫌着暴力特效，到底被害人所经营的度假村和幼稚园拢倒去，负责人搁得爱向大陆来骗人等等的情形哦。所以警方伫今日就来逮捕这名食涉嫌犯等等九个人。嘉义县警方表示，这些男子涉嫌用钱自中经营职业教场、地下健身等，常常率众在民雄、新港乡等特种营业场所为师，拄到催真侪个无形的债务人，告诉新管区请棍棒等进行暴力讨效。本局在几年，在去年哦，侦办一件杀人未遂案哦，那经过清查发现这个嫌犯哦，就是目前的现任的村长。那他除了他本身以外哦，又召集了总共有十个人啊，对外以这个北市红帮哦自居，啊，那他们平时就拥枪自重，除了经营赌场以外哦，另外经营这个地下钱庄，好，那如果有这个赌客啊欠了赌债未还，或是借款的这个民众哦没有如期偿还的话，就指挥那个主要干部。持棍棒、刀枪去威胁、恐吓，甚至叫他们如果经营场所了，就不让他们经营。经本局清查，目前总共大概有13个被害人。嘉义县警方、刑警局等干员上午兵分道路，前往嘉义县市婚姻关搜索，并逮捕正式船长等九人到案，查扣空气枪、武士刀、西瓜刀、本票、小铺等证物。警讯了后，依照当地杀人未遂、恐吓等罪嫌，依上法办。最新新闻，中来新闻嘉义县采访报道。